大家欢迎收看我的芜湖特种兵一日游，人均200的逛吃攻略 vlog， 一天时间狂炫碳水，并且每家都不踩雷。接下来要来芜湖的宝子们速速码住，文字版攻略播放结尾啦。从合肥到芜湖高铁不到1小时，本街人已经提前用直北 APP 做好了路线规划，每家距离都在15分钟之内，轻松省力。点开还能直接导航，真的超级方便。你们还可以添加自己想要打卡的地点，包括餐饮、酒店，加好后直接在地图页面调整行程顺序就可以啦。第一站，我们直冲芜湖一中对面的小金炸肉蒸饭，他家和小高家中间就隔了一家店。小哥之前吃过了，这次就想尝试一下新的口味。我们点的是小份的9块钱，老板给的炸肉含金量还是蛮高的。我们是直接打包带到隔壁的洲际汤包馆，另外点了1笼小笼包，外加2杯酒量。人生建议你们来芜湖一定要尝尝小笼包，真的好吃绝了。刚出锅的皮薄透汁儿，一口下去，里面的肉汤真的巨鲜，咱就是酷酷一顿炫。再来尝一下这个炸肉蒸饭，炸肉就是咸香口感的，肥瘦度刚刚好，这个豆皮也很好吃。里面的糯米饭应该是进入了酱汁的，咸香软糯，真的老香了。酒量的甜度也比较低，搭配着吃就很解腻。第三家继续冲碳水，这家也是乌拉拉来吃过，好评率还挺高的一家店。我们点的是他家的招牌拌面，浇头有牛肉、肉末、蘑菇、海带和面，真的集齐了我爱吃的所有，超级丰富。这个分量2个女生吃1碗完全够了。面条均匀裹满辣子和肉末，香辣油润又很有韧劲儿。爆碳水的快乐真的谁吃谁懂，推荐指数5颗星。他家对面就是芜湖古城，所以吃完我们就去古城逛了一会儿消消食。直北 APP 还给推荐了拍照机位，这个芜湖大字标你们一定要来打个卡。来芜湖怎么能不吃烤鸭和麻辣烫呢？这一家蓝艺兴烤鸭据说是从光绪年间传下来的，已经传了有4代人。之前来没吃上，今天终于让我买到了。我们是直接打包带到周5的润安阿平麻辣烫吃的，他们家10点半开门，排队的人超级多，等待的时间先来尝尝烤鸭。灵魂小料汁交给它这个烤鸭整体是偏甜香口的，就很芜湖风味。重点夸一下这个脆皮，真的是过分优秀了，又香又脆，油润但又不会很腻，不愧是100年老字号，咱就是一致好评。等到差不多10点半就可以选菜了，这个排队阵仗直接给外地人震惊了。他们家菜品种类真的很多，而且超级新鲜。我点了一盆是20多，价格也还行，调味和辣度可以根据自己的口味来加。整体我觉得就是中规中矩的好吃。你们如果不想排队的话，最好是10点半之前到。由于实在是吃的太撑又比较热，下午我们就打卡一家糖水铺子，和姐妹点了网友推荐的芋泥青团和杨梅牛奶雪冰。芋泥青团的口感会更丰富有嚼劲儿，杨梅牛奶的会偏清爽一点，雪冰也比较绵密细腻，整体我觉得也是好吃的。下午我们就在附近的公园逛了逛，意外邂逅了这个框满夏意的小凉亭，赶在夏天的尾巴开了一场荷花宴，还拍到了超绝视角的芜湖轻轨。用一天的时间逛吃打卡了6家店，总体都不踩雷，人均花了不到200块。第一次来芜湖，想要我的同款美食攻略的，直接复制这条视频链接到直北 APP 就可以生成我的同款路线啦。